小猫咪，你老实交代好不好？之前那个小猫自带全装的视频火了以后，你是不是去微度了？是不是因为他们说你没有山根？你现在的山根怎么会这么高？说话啊！原来是霸王茶姬宠物友好季又到了，妈妈最爱的博雅绝选换上了更可爱的宠物 IP 包装，还加上了12款宠物徽章呢。所以你也想更可爱是吗？小虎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口味啊是妈妈最爱的，听说都已经卖出12亿杯了，就像你的陪伴一样，熟悉又安心。啊，袋子不可以啊，不可以。其实呢，你是我亲手养大的宝宝呀，不管你鼻子塌不塌，脾气好不好，都是我眼里最可爱、最好看的小猫了。